妈跟邻居吵架，我回家了，我有劝她说不要上新闻，这样对地不好。影响你。我妈也是跟邻居吵架，拿那个木棒去敲人家那个摩托车那个椅垫啊，我讲这生气。然后我哥怎么劝阻她？你当我要害弟上新闻了、哦，那我妈哦，安尼修工啊。上个礼拜才发生的吧，我妈就突然被车撞。哦，我那时候在工作，然后那个摩托车是时速非常的快，送 Uber 的啦，就送外送的，转来转去。对，然后就是全涌冲出来，然后从我妈妈后面给了。哎呦！我接到是我弟的电话，他就跟我说我妈妈在医院，然后。当然，台湾就是这么大，没有错。就是说我可以马上坐高铁，然后很 OK。因为我那时候离不开就是工作，哇，那时候真的我真的很崩溃，很煎熬。嗯。然后爸爸一打来就跟我警告我跟我弟，就是说不能这样开半车，就是夜车回去。如果今天我妈住院，我可能就是真的会开车了啦。可是都还好，她已经回到家了，嗯，就还好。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在当下你没有办法，我隔一天，我本来要工作的。我说我真的没有那个心情工作，那那个是当下做儿女的那种感觉。这个也不是说在台北啊，是只要是远距离，对不对？哈，任何一个地方听到家人这个状况，那都是很可怕的。那北漂族蛮怕接到家人的电话。对对。我哥在高雄嘛，离我家老家嘉义就近嘛，所以我其实蛮怕接到我哥电话，因为十通有九通都是弟，听他的语气就知道了，妈妈跌倒了，但你放心，我现在已经啊赶回家了。嗯，啊，那个弟，因为他永远开头都是弟。你听到这个，压力也太大了，太快。妈妈跟邻居吵架，我回家了，我劝他说不要上新闻，这样对弟不好。我妈也是跟邻居吵架，拿那个木棒去敲人家那个摩托车那个椅垫啊，我讲这生气。然后我哥怎么劝阻他？你当我要害弟上新闻了、哦？那我妈哦，安尼修工啊。OK， 小柔有吗？我最心酸的一件事情，是因为我们在台北，其实现在生根都在台北了。嗯。然后你所有的人脉，你所有的东西也都在台北。然后那时候我爸还那个时候后来迁到高雄去住。我怎么讲怎么说请他来台北住买房子给他零用钱就是不来。他说我南部人交台北就是不一样。嗯，对。那个步调就是不一样。我真的。我在南部住了就习惯你别跟我耍。嗯。然后最后当然爸爸也是在高雄离开。嗯。这件事情对我来讲其实我就会觉得你说在台北生根是好吗？如果我那时候在高雄哦，或者在嘉义，我那时候生根陪在他旁边，我们这些资源人脉、嗯，最起码可以照顾爸爸，他可以活得比较久。嗯，那这是我觉得比较心酸的部分。比如说按摩完嘛，对啊，先生这样可以吗？舒服吗？哦，消瘦哎。南部人说啊，南部人最容易在下列哪个举动里面露馅？啊、哦，被人家看出来，就是习惯跟北部不一样的。A， 到餐厅穿拖鞋。B， 特殊语助词特别多。一眼看穿他是南部人。A 或 B， 请举牌。这两个都很多哎。来，好，拖鞋，这个是语助词，语助词，语助词，拖鞋，拖鞋。到底穿拖鞋有什么不对？穿拖鞋没有不对，但是我去南部的时候，很常看人家穿拖鞋，他会这样啪啪啪，他脚那边妨碍到你什么事？不是就很不好看，而且在餐厅里面会影响食欲。南部喜欢穿拖鞋，骑摩托车也都穿拖鞋，而且我们骑摩托车喜欢这样子骑。你刚刚讲说喜欢一边穿着拖鞋一边抖脚，就骑着摩托车抖抖抖抖，我家隔壁那掉下去，鞋子还会掉下来，他直接踩冰一样。我家隔壁那个阿伯开宾利也穿拖鞋啊，对啊，他觉得当踩油门。比较有感觉，没有，因为你知道南部真的天气很热，然后我们南部又不是像北部哦，你要看海，你要开车开一个小时才有海，我们这样随便十几分钟我们就有海了，到海边比较方便。对，我们到海边很方便。可是你为什么选语助词？台南、高雄、屏东很喜欢讲一些台语的语助词，而且是讲国语的时候你也听得出来。对，他会啊，美人姐啊，你今天吃了没？啊，你等一下有哎收工啊，要不要一起吃个饭？啊，有会有啊，不然就是一见到他的问号，台北人说，哎、欸，今天这样可以吗？可以吗？南部人说啊
哈哈哈哈，他会一直哈啊啊啦哈，他那时候哈，还有他问一句说，你模仿姚氏格子，你不要搞得他们南部人是智障一样。这个哈就是代表一个疑问，然后中部人喜欢有有有有，对，有不要这样，我们都会，我们南部也会。高雄人，你高雄人，哎，阿杰那高雄干没热，吼，消热，哎，消热。阿杰啊，那阿像消热是什么？非常热。阿像他问你说，比如说按摩按摩完嘛，对，阿像先生这样可以吗？舒服吗？哦，消瘦哎，消瘦。前面要用一个消，就是放大 plus 的感觉。你跟欧连干不好吃？好，消好吃。阿三，你干嘛呢？确实是会有，真的我也会，而且我会更激动一点。我有时候前面会加个，对，加个看，语助词，看。刚刚我们那个后就代替那一个字了，而且都要用丹田之力哈，对，因为看起来比较有气势。对，但我会被南部的语助词吓到。为什么？因为有一次我那个高雄的朋友，他就讲话讲就说，哦，我就不是这个意思，哎，你是嘞，啊，我怎么了？哦，你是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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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本身就是一个语助词。对，安怎？你是嘞？对。哦。然后我就想说，我看你的语气是怎么？刚才那个就是被喊当掐饼啊。啊，他那个说不是你是嘞，感觉他的句子没有完整啊。他就是语助词，你是嘞就是一个代表，一般要配合动作，按照按照，你是嘞。哦，这是比较激动的。可是我有听过南部人是不是还有一个语助词，就是你，啊对，阿内尼。因为我有一次去屏东表演，然后那个唱我前面的那个是屏东的歌手，他接受台下的点歌，他台下说啊，我要听那个，我只在乎你。好，阿希的歌手回宫，哦，我只在乎你呢，和我在。就那个你就是你，哎，而且南部人也很亲切，会每次我们北部人说就是说再见，就是再见再见，下次见。哎，有些人会说下次吃饭，比如美人姐，如果今天我跟你说，美人姐今天工作辛苦了，我们下次约吃饭喽，你会觉得我在当真吗？当然不是啊，嗯，就是我在台北，我已经上过好几次当。对啊，当然不是啊，你都当真了，我都当真。我跟你讲，我们还会记在行事历上。有一次就台北人跟我说，那我们再联络。我说，哎，那我没有你的电话号码。嗯，你好好笑。啊，对方很尴尬，没有了，没有真的要联络了。可是我们南部都是当真。这边有一题说，觉得吃饭约会啊是场面话，是客套话，是正常还是不正常？请举牌。他们都觉得不正常，你看南部都觉得不正常，北部都觉得正常。可以不要用这种方式，对，糊弄别人的感情。啊，不，我没有那讲，就再见，就再见就好了，就直接讲下次见。你可以说下次见。我们不会去白目到追问说，那我们下次什么时候见？这个提出来很好啊，就是大家互相了解一下，好不好？让用人家这个跟你这个真性情，真心的真心换绝情啊！我本将心托明月，谁知明月照沟渠，对不对？是我们富了人家，是啊，是。